喽各位，好久不见啦，过年来了，当然少不了贴春联啦。就算是家里养了一只整天只知道躲在壳里的龟，也要让它感受到浓浓的年味嘛。先撕掉小主人贴的装饰，开始贴我们的春联吧。哎哎，别乱搞我家！你静静的看就好。我今晚要陪哥们安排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财源隆中来，